你有没有念过书？有没有上过小学？我上没上过学关你什么事？你退钱！傻逼吧你！现在是什么情况？就昨天我在这一家那里买了我家的猫粮，就是那种礼盒装的，它上面标的是1200克，结果我拿回家称的时候才有700多克，少了将近一半。看见没有？700多克够称吗？我这是公斤称啊，公斤看到没有？0.7公斤是不是就剩1400多克？0.7公斤是不是就剩1400多克？有没有念过书？有没有上过小学啊？吧你，你说吧你。我们这是公斤秤啊，1公斤是不是等于1000克？我们刚刚称出来是0.73公斤，是不是等于1460克？我们盒子上标注的是1200克，多出来了200克，你说够不够秤？刚刚称出来是0.73公斤，是不是等于1460克？你为什么差了700克？我不跟你说话，你回去的。随后我们找来一台克数秤，结果显示为783.4克。看到